好冷，好冷。敢在禁闭妖邪的结界中直接睡去，你是开天辟地头一个。妖邪的浊息会将置身其间的人梦掩住。你这3万岁的年纪，连这些为神为仙的钥匙都记不住吗？娘亲，好冷。不要离开。我不是故意要离开的。我真的好冷，你就陪我一起睡吧。看来真的病得不轻，已经开始说胡话了。娘亲，哭也没用，就算你再哭高3个调门也没用，我又不是你的。不要理我，让我哭死算了。乖一些。不用紧张，我没对你做什么，你自己睡中沾了上来，中途又嫌热，自己动手松了领口。我为什么在这儿？不是应该在解忧泉吗？你说你要照顾我，但谁知你又睡着了，只好我来照顾你了。哦，那我可能太累了。那你为什么不让我一个人待在这儿？因为你哭着不让我走。哦，行了，别说了。你被淼洛遗留下来的浊息给掩住了，我只好施救于你。你病中的习惯……哎，行了，别说了。我病中什么德行，我自己心里清楚。你病中的姿态，可还有别人看过吗？除了我的家人，你是第一个。又欠他这么一份大恩，但人昏迷时也没有资格选择到底谁当自己的救命恩人。那欠这个恩，只得白欠了。这次也算是帝君救了我，我心里十分感激，否则怕是要交代在结界当中了。但是若不是帝君半年前将我带到浮羽山，我也不会落到今天这个境地。所以帝君虽救了我，但终归这2件事我们就算扯平了。帝君你看如何？那你一直介意的我隔了半年才来救你，以及我变成斯帕骗你的事。你还敢专门提这2件事，不愧是帝君，真是太有胆色了。这2件事，
帝君佛法修得好，我如何看不过也就是一种看法罢了。万事皆有万事的因果，帝君又何须追问呢？比起来，我倒更想问问帝君，方才我是因为病了，才会不清醒的往你身上贴上去。你推开我一次，我就不会再贴上去了。你为什么不将我再次推开，反而还要等到我出洋相啊？你主动投怀送抱，我觉得这件事情挺难得的，我干嘛要推开？帝君，你以前可不是这么讲理的人。我不想讲理的时候就不讲，想讲理的时候，偶尔也会讲一讲。总之，非常感谢帝君的照拂，给你添了不少麻烦。也不知道现在哪个时辰了，小妍这会儿可能会找我，我先告辞。哦，我记得你小时候因为走夜路而掉进了蛇窝，从此再不敢走夜路。不知你仔细瞧过外面的天色没有？天已经黑了。这外面有人，难道是姬恒？看样子真的是。你反应是不是过激了点？嘘！我刚刚在门口那儿看到一个人影，这个时候来找你只能是姬恒。为什么他进来我们就不能大声说话？他要误会了，你要怎么跟他解释啊？我为何要跟他解释？你不怕他误会吗？我觉得你对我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闹够了吗？闹够了就乖乖躺好，我去给你端药。他真不怕姬恒吃醋吗？小九，你回来了！哎呀，太好了，老子还以为你被巨蟒给吃了呢。你别喊了，你就不怕别人听到啊？啊！哎呀，哎呀！哎，所以昨晚后来又如何了？哎，别提了，吹了。你呢？昨晚我在地道里找了你一夜都没找到。我也没找到。不过后来我遇见了帝君。冰块脸？他也去偷拼波果啊？啊，当然不是。啊，只是后来发生了一些奇怪的事情，你帮我分析分析啊。说。昨晚帝君他救了我，我们只是暂时同处一处，没想到后来姬恒进来了。什么？姬恒半夜去找冰块脸？好你个冰块脸！不是，假装答应老子能跟姬恒来往，背地里却玩阴道。也不是，你先别慌，他们俩什么事儿都没发生。只是当时我是在帝君的床上休息来着，我们也什么事儿没发生啊。不过让我觉得奇怪的是，帝君居然毫不掩饰，一点都不怕姬恒发现。你觉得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哎呀，老子就晓得冰块脸根本没有这么大度，他假装答应不干涉我同姬恒来往，其实暗中记恨，还把这种妒忌之情发泄在了无辜的姬恒身上。妒忌？意思就是他出于妒忌要伤害姬恒。他妒忌你？对啊。你看啊，他让姬恒知道他的床上还躺着另外一个女人，这摆明了是要伤姬恒的心。因为姬恒同老子来往，也伤了他的心。哎呀，这么看来，冰块脸对姬恒也用情颇深，必须要通过这种方式才能释然自己的情怀。哎，情怀这个词是这么用的吗？这说得通吗？怎么说不通了？老子觉得合情合理。哼，冰块脸越是这么对待姬恒，老子就越有机会把姬恒从他身边撬过来。老子觉得自己越来越有戏了。算了吧，俗话说宁拆十座庙，也不能毁一桩婚。你懂什么？毁成了的那不算什么，毁不成的那才是真正的姻缘。真没想到，
这情爱之中竟还有这么多弯弯绕绕的心思，而且这些心思还都能环环相扣起来。我当年没有学到1分半毫有用的本事，就想往太晨宫跑，多见见帝君，只能说全靠胆子大。最后果然他都不曾留意到我今日方知自己当初有多幼稚。元君，司命，你干什么坏事了？怎么一脸坏笑？没有，小仙刚才想起了小殿下。想起凤九？哎，小仙想起了初识小殿下的时候，有意思。那时候他看起来聪明伶俐，胆大包天，什么祸都敢闯啊。可为人却十分天真。你跟他说点什么事儿吧，只要煞有介事几分，保管会让他上当。我也记得。当年折颜上神骗他说，只要吃了桃林里的桃子，就会怀上小娃娃，他吓得哇哇大哭。还是白针上神当着他的面连吃了5个桃子，他呀每天都盯着白针上神的肚子。过了好一阵子，果真没有小娃娃出来，才放心下来。那后来帝君也骗过他一次。你是说他还是小狐狸的时候？是啊。他又相信了？信，那毕竟说这话的人是帝君嘛。元君呐，连宋殿下好像起了疑心喽。他起什么疑心？如今小殿下与帝君同在梵音谷，之前的种种也不知是该替小殿下隐瞒呢，还是顺势揭开。或许他2人也会有自己的造化吧。可你不是早就确认过他们并无缘分？可若无缘分，他2人又怎会在梵音谷再次相遇，又一起被牵扯到妙乙渊一事中？若能改写命运，有新的造化也未可知。小仙只是要提醒元君一句：三殿下若想搞清楚一件事，那可真是不达目的不罢休啊！他一定会来找你，该如何应对？元君自己要有一个决断。好。哼。